大家好，我是田园，今天再给你分享一道我的私房菜——金汤羊肉片。它的关键是在这个金汤的制作上，它可以各种的搭配。首先做金汤需要这个南瓜，最好是这种妈咪瓜，它里面的颜色是金黄的，取一些出来把它蒸熟。蒸透之后，把它压成泥，压得细腻一些，放在一边备用。我们现在取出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材料，我用的是西式的泡椒，当然你用中式的也可以哈。那么西式泡椒在任何的西式超市都可以买得到，在北美非常方便。它的味道呢，就有一点辣，有一点酸。我现在把里面的辣椒取出半杯，另外我还需要这个泡椒水，半杯到四分三杯。现在准备一些配料，主要是香辛料、生姜、洋葱和葱段。锅烧热，放一些油。先把生姜、洋葱还有葱段炒香。喜欢吃辣的朋友，这里可以加一些新鲜的辣椒。炒出香、炒软之后，放进刚才的泡椒，还有泡椒水。这个泡椒水是酸酸的感觉。如果你不用这个泡椒水，那你就要用白醋或者柠檬汁来调味，再加一些水，你可以换成高汤，加盖煮它5分钟，让它出味道，之后再把这些香辛料给捞走。那么这些材料呢，也不要浪费掉。如果家里有煮鱼的话，可以来红烧鱼，把它加进去，味道也非常的好。加进刚才的南瓜泥，那这里的调味呢，如果你喜欢更浓烈的酸味的话，你可以增加白醋或者用柠檬汁，也非常的好。烧开之后，我加了一些盐和白胡椒粉来调味。这个金汤就做好了。那么它的用途其实很多，你可以来煮酸汤鱼，就是把鱼片腌好以后裹上生粉放进去就可以了，或者来煮各种肉类的，就比如说牛肉片啊、猪肉片啊。那我今天用的是羊肉片，我用的是这个叫肥羊啊，带一些肥就比较好。然后呢把它处理一下，放在一个碗里，往里面冲开水，开水没过羊肉片就可以了，把它拨散，静置2到3分钟，这样子呢就可以带去一些腥味和血水。那同时呢，我们要准备一些配料，建议用菇类，我这里用的是黄子菇切成丝，最好用金针菇。菇类的好处就是它可以提鲜，又不会冲淡这个汤的浓度，这要比那些水分很大的蔬菜来说要好很多。现在把这个黄子菇呢煮软，我们先尝一下味道，把它调整好，然后再把泡过的羊肉片放进去。因为这个羊肉片呢不能煮太久，稍微烫熟一下就可以，否则的话肉片会变老变柴，不好吃。最后记得撒一些葱花进去，会非常的香。这个金汤羊肉就做好了。这道羊肉汤呢，微酸微辣，非常的解腻开胃。
尤其是这个金汤，不管你搭配什么样的材料，它都能出好味道。特别提醒哈，汤不要太多，因为煮的时候这里的黄子菇和羊肉都会出水，宁可太浓了后面再加。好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有问题给我留言，我会尽快回复。我们下期再见。